铁皮怕什么英雄啊？所到之处，寸草已经是打得很低的分段了，这个还真没什么好办法。全军出击！洛克法的力量。他带了个灵光皮那个香味猛冲啊，香味加灵光啊，这人有理解的呀，很难受，没什么办法。杀戮的欲望正在高涨。已经没办法上了，不行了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按了个什么 B 技能？他妈逗了，逗我一跳。掠夺吧！哎呀，玩不了啊！这个人比较会玩游戏，跟他玩游戏玩得很烦，没什么状态，玩不过这么会玩一点，状态太晕了。没什么办法。哎呀，不行，放录像了，他妈的，没办法了。我砍，我再砍。他妈了个逼的，这么能插他？移速太快了，这个逼妖怪呀，移速那么快，没办法呀，他妈手跟断了一样，他妈没有力气，兄弟们，他妈手断了，玩不了。整个手臂从这里到这里都是他妈一直有点酸，有点麻，用不上劲啊，很难受啊。然后头脑也是很晕的，水平掉到大师分段了。没什么办法，只能休养生息一下了。这两天都这样子，玩不了，玩不好，得缓一缓，难受。洛克法的力量接近了。我正要去。我的大斧早已饥渴难耐了。杀戮的欲望正在高涨。我那个大操了，受不了了，心情玩的好差。掠夺吧！行动吧！还行吧，没人怪我就行，没人怪我就行，偷着乐了啊！哟，去不到墙壁里面去吗？
还真 Q 不到。Q 过去了，正常没这么远的吧？有这么远？记住我现在的水平啊！你等着2年后我大杀特杀吧，2年后我直接0场次回归，直接猛杀对面，好吧？记住我现在的水准啊！这谁顶得住呀？移速太快了，我操！我正要去。还有红 buff 吃吗？哦，没得办法喽。算了，不勉强自己了，打不下去了。他妈这游戏有时候玩起来好他妈不对劲啊！这游戏有时候玩起来打不下去了。